今天状态不错呀，不是今天我状态不错，是今天我队友不错，队友状态不错。okay. 我就机器人了呀，换一个辅助，要不泽拉斯来一把？泽拉斯就没挑战性了。你需要挑战性吗？对啊，我肯定要挑战性啊。你有没有什么别的喜欢玩的辅助啊？我可以玩火男，说实话，可惜这把火没火男。可以练练英雄。泽拉斯来一把，泽拉斯来一把。啊！等一下，我上了黄金以后，然后我刚才会不会很难啊？我换个英雄，还是玩智吗？你可以玩金，也可以玩泽拉斯，不不，你也可以玩寒冰或者金。我买 EZ 吧，买 EZ 锻炼一下自己吧。可以的，可以的啊 ，EZ 可以的。行 ，EZ 很好啊 ，EZ 很好。哇，你还会 EZ 啊？我操，我坏了，我很慌。没事，不用慌，我泽拉斯辅助你的话，无敌的，果果，我给你拉人头。我刚刚是不是低情商发言啊？说实话，那个混一把输五把，呱呱，你会不会伤心难过？不会啊。可以。真的吗？没感觉，嗯。你为啥老是觉得我会伤心难过呀？你动不动问我，哎呀，我刚才说这个话是不是你会伤心难过呀？动不动问我一下。对。不会啊。可以。你不会难过，我那我。就好，放心说、啊、对，我就放心说了。嗯，我该难过吗？还是说我作为一个女人，或者说作为一个女性的话，你这样说是不是我该难过呀？我也不知道啊，好像你说的好像我该生气一样，我是不是应该生气啊？我说哎呀，你怎么可以这样说我呢？你现实生活中跟女孩子聊过天吗？什么？你现实生活中跟女孩子聊过天吗？我现实生活中遇不到什么女孩子，但是我肯定跟女孩子聊过天。我现实生活中也遇不到男孩子，我已经两年没见过。除了就是我那种发小啊能约出来的之外，我已经两年没有见过活的男的了，现实生活中。你也是吗？你也没怎不怎么见？没有啊，我见过，我肯定跟女孩子说过话呀。我经常线下就是有那些活动啊什么的。线下什么活动？粉丝见面会吗？线下会有活动啊什么的，会遇到别的女主播啊什么的。线下啥活动？是你组织的还是官方组织的？官方啊。官方组织的，我忘了，我是去参加什么的，我忘了。这发条，说实话，什么东西啊？这个他是不是傻掉了？我知道你现在是什么反应。我操！我跟着他送，很傻逼。哦，对，上次我去参加活动是解说 LPL。我还依稀记得他们说我解说的很好。哇，我已经一年没有去，我已经快半年没有去线下过了。包括你会解说吗？什么时候帮我解说一下？可以啊。啊，我鸡毛杯决赛，你能友情，你友情参加解说吗？就是友情出演。可以可以啊。可以，没问题的。咱俩可以搞个那种联合水友赛，然后咱俩都解说。你那种你鸡毛杯你自己参加吗？我不参加的，我都是水友参加。啊、对。哎，我死了，再见。我操！你这手速很快呀、啊，你这手速有王者手速啊，真的。你逃跑还是厉害的呀。对。你中了，点了 W 一套。没事，你能发。你的杀！别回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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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！OK，nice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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鬼叫。哈哈哈哈。
我这个叫我这个叫女高音，我最近在学唱歌，我老师说我的还女高音，说我的音域就是属于我这个属于女高音，你懂个屁呀、啊、你懂不懂唱歌呀，你这是鬼叫。哎，你这不是故意抢我炮车吗，王子涛？你补不到这个车，你知道吗？你补不到，你补个屁，你补得到？我补个屁，补得到？我 Q 和我都这炮车在这儿，我在这儿，我一个 Q 怎么可能补不到？你别过去了，你刚刚又漏了一个前排兵了，好好补刀，不要因小失大，知道吧？打了就打这个木木。Q 完了 ，Q 完了，我炸 A 他。应该死了吧？死了，死了，死了，死了。我的我 Q 歪了，我 Q 歪了。现在，伊泽瑞尔，我 K 他一个头，他会挂机啊，兄弟们。我怕 K 他一个头，他直接挂机了。打这个黄金，挺吓人的。兄弟们，你们会不会遇到这种情况？比如说我这个人，我把这个开心这个人头刚好 K 掉双 buff 卡了，然后他就挂机了，你们会遇到吗，兄弟们？完了！去死吧！啊！哎，我忘了他有两段 Q 了，我还在想我可以拉扯他。哎 ，Q 完之后接着 Q。我操！哇操！这个什么东西好恶心！说实话，真的，我生气了。哎，挡一下！哎，好挡！走！他还有个 Q， 走位！一闪！完了！没事，我救你！我能救！哎，不行，还是死了，不行！我应该帮你去吃这个 Q 的，说实话，感觉是我害死了你。谁的 Q 啊？阿木木还是？阿木木的。刚才没办法了，刚才我必死的，你就算来救我我也要死，没事，不要内疚。你想多了，还内疚，自作多情。我突然想到一个成语。你好傻逼啊，王继涛，我真的好心安慰你，你还在这说我自作多情，我怕你内疚，我安慰你。内疚。我嘴都笑歪了。哈哈，死了，嘣！真的蠢！哎呀，他有大招，你不跟我说是吧？真的蠢！这猪都知道他有大招，你不知道？我不知道呀，我知道他有大招，我还跟他solo。自己不用脑子思考，王继超一加一等于二，你怎么不跟我说呀？我这么蠢，你不跟我说，我怎么知道？能三杀不？是你说出来的问，你说出来的话像是这种类型的，你知道吧，呱呱？我不是在羞辱你，就你说出来的，哎、就你说出来 ，OK， 我在看你 ，Q 他怕什么？你别怂啊！你怎么这么怕呀、啊、你？哎，我也不知道。你能帮我回头？回头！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走吧。哎，我有点忙不过来了，哎。死掉了，走到一个，气死了！哎，我又开始低情商发言了，对不起。我说说，哎，我已经准备好做一个高情商的男人了，真的，对不起，呱呱。没事，女孩子就爱听这些，做你自己就好了，王志超，你做你自己就是。很不错了，哎呀死了！快点移过来！能走！我死掉了！相信自己，你死不掉！快跑！可以打，你死不掉。很惨，冲啊！一个 Q， 哇，他好肉。啊！哇
车。杀吗？可以，还行，他杀了一个。我操，舒服，800块，真的没反应过来。60帧，你多少帧呀，王子超 ？FPS 吗？140。嗯。我哎，这，我60帧。WQ。哇操，这凯隐是真的菜，说句实话。哇，他们这个中单的800块没吃到，可惜了。得杀人，得杀人，得杀人，不能打龙了，我觉得。哎，还好，我操，还好龙没被抢，我操，还好龙没被抢，吓死我了。果侠果，你的带得动，你是真的牛逼。果侠果很菜吗？你这话说的，好像我们确实菜啊。没有没有，你不菜啊，你不菜。我没有编弹幕啊。嗯，确实菜啊。你们自己去找一找，兄弟，有个人说出来的。被秒了。我应该属于又菜又爱玩吧，又菜又爱玩，然后还不服气，还觉得自己能打过，就这种类型。但实际上，如果客观理性分析一下，肯定嘴硬的，因为你又你如果不嘴硬，你就不会玩这个游戏了。在女孩子里面啊，吃鸡玩的还是挺厉害的，包括我吃鸡单排上过钻石啊，那肯定啊，有实力的。我吃鸡单排上过钻石，而且我还拿过蓝洞沃发的奖品，2个赛季，连续2个赛季。你有收到过蓝洞的奖品吗？哇，你怎么这么厉害呀、啊？我没有收到过哎。好假啊！你怎么可以这么假？哈哈哈哈哈哈！这也太假了。我是蓝洞的官方合作伙伴。很假吧？可以。我要跟你炫耀一下。我要去打几把钟。我要去玩几把飞机。每年过年都会给我送礼物。可以，我要去玩几把飞机啊。可以。